有当时啊，我想要找一个所在，唔免伤热闹，嘛唔免伤远，只要有海有风就有够啊。我嘛足享受一个人开车的流浪，双手换着设计的方向盘，音乐甲放落去会爽的大声。The fall is coming, I can feel it. The breeze brings goosebumps to my skin. 今仔日我开着5008来到苗栗万里的海岸，只要加早一卡，规个海岸就变成你的客厅。这届陪我来的是阿斯图腾第2代的战术尾箱。可能会真侪人想讲，这款箱仔毋是倒喺奥多摆后壁装安全帽，也是雨伞尔吗？但是我用一站了后发现，伊较像一个户外的基地。尤其是今仔日，我毋是骑机车，我是开小旅车，直接甲变成后车厢多功能的物件。来到海边，上重要的毋是找相机，是找到椅仔坐落来，心情才有法度慢落来。这张阿斯图坦的月亮仪，要将伊点开，其实免足费气，只要把每一支支棍插在孔内面，然后再把4支支棍插入去椅子仔布面后壁4个孔内面，安尼这块椅仔就简单完成啊！你看椅仔摆好了后，规个节奏就慢落来啊！这当阵你就会发觉，装备其实毋是要为着展互看，是为着互你真正咧过生活。这卡第2代的战术尾箱，我上喜意伊这个设计，一秒变开就变成一个桌顶，你毋免另外搁炸一个桌顶，你泡咖啡的器材、桶仔饼拢会使直接藏起来。若箱仔的倒边是安尼，正边同款的功能，搁来一地，同款一秒变开就是变桌顶。这卡65公升第2代的战术尾箱，由设计4片组装起来的中框桌板，4块桌板装起来了后，就会变成一个更较稳的桌面，会使在顶悬放任何物件，嘛会使在顶悬来煮食。过程中若发现有物件袂记摕出来，只要掀开其中一块，就会使伸手入去甲摕出来，然后再扛起来。安尼设计的好处就是，桌顶的物件免全部刷走，就会使伸手入去箱仔摕物件。两边边仔的桌板，阁有一个功能，拔开了后会使刷来头前。上神奇的是，这个折叠桌板会使甲伊变开，变做2块细地的折叠桌板，会使变开，嘛会使合开。变开了后的2块小桌板，会使甲倒喺箱仔头前的2边，倒好了后，同款一秒变开变桌顶。第2代的战术尾箱，敢若咧变魔术的。你若无想要装合纸遐的折叠桌板，你嘛会使换装这款战术挂板。那安尼尔哦，这卡战术尾箱的2边，佫会使装因延伸出去的桌面。阿斯图坦第2代的战术尾箱，其实设计甲真全面，你会使甲当做机车的后车厢，徛到你认为想要休困的所在，车停好，中途岔开，箱仔拍开就会使开始泡茶、泡咖啡、办公、拍电脑。你嘛会使亲像我今仔日安尼，变成小旅车后车厢的百宝箱，伊毋但会使装物件，伊阁会使甲空间变更较好用。这个桌面的悬度其实拄拄啊好，袂伤低，嘛免弯腰无爽快。我感觉一个好的装备，就是互你咧现场的动作真顺，你袂感觉客客。好，来到我上介意的部分，咖啡。
我上介意手外加味豆仔的声音，迄款疗愈的声音会互你慢落来。有当时来海边啊，你其实无需要做啥物，你干那需要一杯咖啡。我真介意即款感觉，车停喺后壁，马箱就是桌顶，椅仔摆好，你免搭帐篷，嘛免穿偌济物件，但是迄款我今仔日来过生活的感觉就出来啊！有当时啊，咱毋是欠时间，是欠一个互家己坐落来的理由。如果一卡箱啊会使互你定定出来看海，安尼伊都毋是敢若一卡箱啊尔。